每年大陆央视春晚总是会捧红一些明星，不过有些人却是在台下当观众也爆红。眼尖的网友就发现，连续11年间有一个观众，他年年来看春晚，而且每一次镜头只要带到他，他就会露齿大笑，被网友封为笑脸哥。而且照片，他们早就都定上准确了，但是我们也有这些照片，我都不知道。